很大几个月了，安全带还没有绑好。你现在算2个人呢，要注意安全。是男生还是女生？女生好啦，我有2个孙女，好可爱，好可爱哦！我每天我工作再忙回去看到他们，我都觉得忘记问你要去哪里？没有改样。哪里利亚来啊，高瓦斯拉嘎，知道我为何来找你吗？因为嘎嘎拉亚要说会对这里所有的祝福，要所有的嘎瓦斯在最后一场雨落下之前离开这里。但我在时光倒影里看到，你并不打算遵守嘎嘎拉样的安排。不是这样，我没有违背嘎嘎拉样的意思。我不走，所以我还有2个孙女要照顾。他们不是你的孙女。我知道，可是他们对我而言就跟亲孙女一样重要，我不可以放下他们一个人离开这里。你怎么想不重要？重要的是这一切都不在他的安排里。你是嘎嘎拉亚在人世间的代行者，求求你，帮我去求嘎嘎拉亚，让我带我2个孙女一起回到比诺盖亚。除了高瓦斯之外，没有人可以到比诺盖亚。那如果不能带他们走？请你帮我求哥哥来呀，让我留在这里照顾他们，让我可以留下来，让我继续守护他们。别说，求求你，求求你，求求你！